开着自己的车游遍祖国的大山大河，应该是很多兄弟们一直都想做的事情吧。那随着现在自驾游越来越火爆，今天学长给大家做一期适合广大平民玩家的二手越野车推荐。那既然是平民车，我们的选车标准都是10万以内都能买到的，甚至于很多车5万以内就可以买到，可以说是人人都买得起玩得起。那在正片开始之前，先问大家一个问题。如果让你选一台车出去长途自驾，你会选什么车？大家可以在弹幕里面告诉我，我相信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答案。不过呢，如果让我选一台车跑出去长途自驾，我的选择标准是：第一点，首先这台车可靠性必须要好，绝对不能把我扔到荒郊野岭。那毕竟荒郊野岭想叫救援可不是那么容易的。那第二点就是这台车的底盘离地间隙必须要高，因为出去长途自驾，很多国道省道的路况都非常不好。如果说一台车的离地间隙不够高，那么很容易托底，造成车辆的损伤。那第三点就是这台车的动力一定要强。那我们祖国的大好河山很多都是在西部的高原地区，像是青海、西藏、新疆这些地方的山区，海拔都很高。那如果说车子的动力本身就不强，那去了高海拔的地区，动力就更差了。所以在选车的时候，尽量选发动机带进气增压的车，涡轮增压的或者说机械增压的都可以。那最后一点就是车子要尽可能的省油一些，油箱也要尽可能的大。那车子还不能挑油，对油品的适应性要非常好。那如果按照我的这几个标准去选择的话，大家觉得哪台车能符合这些标准？我大概猜到了，弹幕里一定都会有很多人在刷北京的 BJ40，还有30的帕杰罗、丰田的普拉多、长城的 H9这些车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大家忘了一台性价比非常高的二手车。那这台车符合以上的所有要求，那这台车就是50的牧游侠。那50这个品牌是世界的10大柴油机生产厂家，是日本专门生产柴油发动机的企业。那因为国内对于柴油的乘用车政策一直都不怎么好，所以呢导致50在国内的知名度一般。但是呢，专门玩越野的老炮跟那些玩穿越的人都对50这个品牌的产品评价非常高。一个字，绝。那说回正题，我们来看50牧游侠这台车。那牧游侠定位的是一台中型的硬派 SUV， 车长大概是4.8米，轴距2.8米左右，底盘最小的离地间隙是220毫米左右，悬架结构是前双叉臂悬架，后整体桥，是一台带大梁的标准硬派越野车。那如果说我们主要是长途自驾为主，不会去那些无人区，或者说是专门拿这些车去越野，那买后驱版的牧游侠就足够了。那现在国内基建都非常的好，只要你去旅游景区，基本上都是铺装道路了。只要车辆的底盘离地间隙足够高，能应对基本的省道跟国道，2驱车就足够带你去新疆、西藏这些地方了。那现在16年的后驱版的牧游侠行情大概是8到9万元就可以拿下了。如果你觉得这种硬派越野车就没有4驱的话，就没有灵魂，那么你也可以考虑4驱版本的牧游侠。那牧游侠的4驱是分时4驱，平时在铺装道路上面开，放在2H 模式，也就是后驱模式就足够了。如果说遇到了湿滑或者说抓地力不好的路面，可以直接切换到4H， 也就是4驱的高速档。这个时候驱动轴结合车辆的前后桥的动力分配是50:50，会让车子的行驶更加的稳定。那如果说遇到路况非常差的一些大坡，这个时候可以切到4L， 也就是低速4驱的模式。那这个时候是这台车越野性能最强的模式了。4L 状态下的发动机扭矩通过扭矩放大器可以放大2.48倍，那爬大坡完全就没有任何压力了。不过呢，4驱版本的牧游侠价格要贵很多。当年的15款牧游侠4驱版本有 2.5T 的柴油跟 3.0T 的柴油2个版本可以选。那这俩发动机都是直列4缸的。16年的 2.5T 4驱牧游侠二手车行情大概在10到11万元左右，那 3.0T 的价格在13到15万元这个区间。那感兴趣的兄弟们可以去二手车市场里面去转一转。牧游侠这个车二手车市场里面的保有量还是挺大的。如果你觉得牧游侠的价格太贵了，那下来再给兄弟们推荐几台价格更便宜的越野车。那第一台推荐的车就是郑州日产的帕拉丁。那帕拉丁现在13年左右的二手车行情也就3到5万元就可以买到一台4驱顶配的帕拉丁了，包括全部的整备费用，所有费用算下来5万块钱足够了。那帕拉丁这台车的结构超级的简单，什么都很原始。就比如说那台 KA24的2.4升古董级别的汽油发动机了，别说是92号汽油，你就是去藏区那些私人的加油站，那些发黄发黑的汽油你都可以随便加。那变速箱全系都是5速的手动挡，那动力总成结构极其的简单粗暴，就算车坏了随便找一个路边摊基本上都能修。那帕拉丁也是带大梁的非承载式车身的硬派越野车，4驱也是简单可靠的分时4驱，带低速扭矩放大功能。
4L， 也就是低速四驱挂上以后，整个车的扭矩放大2倍。那帕拉丁这台车的前悬架用的是独立悬架，后悬架用的是钢板弹簧的整体桥，结构上面绝对的结实抗造，而且还能载重物。帕拉丁唯一一个缺点就是这个2.4的发动机，它只有150匹的孱弱动力。如果觉得这个动力太弱鸡了，可以无损加装一个机械增压的套件。那装了机械增压以后，大概能做到机头210匹左右。那费用连工带料算下来，大概3万块钱就能搞定了。那除了帕拉丁，还有一台车性价比其实更高一些，那就是江铃驭胜的 S350。那驭胜 S350也是一台带大梁的硬派越野车。这台车的发动机有 2.0T 的汽油发动机跟 2.4T 的柴油发动机2个版本可以选。那汽油发动机就是那个福特的 2.0T EcoBoost 系列，柴油机也是用的福特的技术。那不管是汽油机也好，还是柴油机也好，它们的质量都非常的皮实耐造。那变速箱用的是采埃孚的6AT 变速箱。至于汽油版跟柴油版到底该怎么选呢？如果让我选的话，我肯定选柴油的驭胜 S350。那因为柴油除了噪音跟抖动稍微大了一点，油耗要比汽油版的低很多。汽油版的驭胜 S350综合油耗大概100公里在12升左右。柴油版的油耗大概在9.3升左右，再加上柴油的价格本身就要比92号汽油还要再便宜一点，所以的话，买柴油版的经济性会更好。那不光省钱，柴油机的扭矩，尤其是低扭，也要比汽油机要更好。出去自驾爬山的时候，会感觉动力来得更直接、更迅速。那为什么我说这个二手的驭胜 S350的性价比非常高呢？我们直接来看价格吧。现在15年的4驱柴油版的驭胜 S350价格也就5万块钱左右，运气好的话，你还能淘到做过全套越野改装套件的车。那这台车买回来花个2000块钱左右，收拾整备一下，再换4条 AT 胎，就可以直接去领略祖国的大好河山了。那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这3台二手越野车，学长个人认为是性价比非常不错的选择。那肯定是比较主观的，各位键盘侠你千万别杠啊！当然了，除了这3台车以外，一定还有其他功能类似、性价比同样很高的二手车，我没有提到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补充交流一下。看到这里的家人们，麻烦给个1键3连支持一波哦！创作不易，作为一个新 UP， 真的很需要各位兄弟们的支持鼓励。那这里是超音速，一档隔壁王奶奶都能看懂的汽车节目，我是吉姆学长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